不要跑，不能走井盖哦。有几个井盖？有3个，还有好多个呢。嗯。那边还有一只井盖。嗯，你可以分我一个糖果吗？我现在2只了，还没够吃。还不够吃啊。嗯。可是这是我花钱买的。我去李永明超市买的。你一个我一个可以吗？不。没了啊。不可以随便丢垃圾。那你就帮我捡回来。那是垃圾桶。嗯，那你去找垃圾桶丢吧。啊。那边有一个垃圾桶。嗯。你知道你送食物下去的那个管叫什么管吗？这个管叫什么？这个管叫咳嗽管。咳嗽管啊，叫食管。小鸟怎么会睡觉呢？小鸟快点帮我摘那只莲雾。小鸟又听不懂人类的话。小鸟，帮我摘那只莲雾。小鸟听不懂人类的话，你要用鸟语跟它沟通。你懂鸟语吗？鸟语是啥意思？鸟语就是鸟怎么叫你就怎么叫。我觉得小黄会飞。谁会飞？小黄会飞。小黄是蜜蜂是吗？嗯。今天有没有学英语？没有。没有看到英语老师啦？嗯。英语老师去哪啦？英语老师回家了。那谁在教你们英语呢？没有人教我们英语。然后老师打电话等英语老师过来了。把这个拆断了，它就会枯萎的吗？对呀。这么可怕。谁让你摘？你还摘不摘？啊？拔这个它就会枯萎的。我想变成它的黄色样子。嗯。为什么你想变成它黄色的样子？